天哪！老大，一宿没睡啊？这人上啊，他有几个蛋，他就像小丑一样。干什么呢你？老大，哎呀！看这猪睡觉都这样，见谅啊！我昨天他们也说了，人生就像小丑，你有几个蛋，是不是？你哪儿那么幸运，你就那么好中标了？今天出结果，一会儿咱们就该去了啊！想吃点什么跟我说，想吃什么吃什么吧，反正吃一口少一口了啊！哎呦，那个老大，咱们别急啊，等结果。那得等多长时间？你别废话，一会儿我拿也不就完了吗？哥，要不你去吧。现在，也行，那我替你领去了。啊，是不是他这样？这照顾他一下啊！哎，哥，哥，哥，哎，我江公子，千万不是啊！千万不是，不是，绝对不会是的，绝对不是，不是。哎呦，你能不能过关了？我关了，关。老天爷啊，我跟你发誓，如果这次不是，我逃过这一劫，我。再也不折腾了，跟菲儿好好过日子。发誓，跟菲儿好好过日子。啊，不是不是，你跟菲儿好好过日子。啊，绝对不是，不是，不行啊！菲儿，菲儿，哎呦，小唐来了！哎，我马上走啊。小唐来接咱们了，你快着点儿。贝儿，这么早怎么了？买戒指啊？买戒指啊？昨天咱们不是都说好了吗？我今天还特意开车来的，咱们走吧。啊！哥，怎么了？哥，你说呀。疑似病人邓家琪先生等待宣判。哥，怎么了？老邓啊，这医生说呀，让你想吃点啥就吃点啥啊，想喝点啥就喝点啥。什么呀，哥？老邓。阴性是什么意思啊？医生说呢，阴性就是你没事儿。这真的？废话，听不懂啊！你小子没事儿，真的，我没事儿，我没事儿，我怎么回事？我活过来了！哎，谢谢那个，你帮我。哎，没事，我必须得告诉你，老邓他……哎，我说新颖，我们现在去买结婚戒指，这可是人生的大事儿，你的事儿以后再说吧。啊，走走走，菲儿，菲儿，咱们菲儿啊，哎，菲儿，哎，我们来了，菲儿，这空气都不一样，活儿正好。哎，你不觉得你这叫两世为人吗？多没文化呀、啊！这叫重获新生嘛！对对对，哎，我说那咱们这回可得好好庆祝一把吧！对，喝几杯去！必须的，不醉不归。爷，走，等会儿。哎，媳妇儿，等会儿，干什么？
你们赶紧想办法呀！唐伟把菲儿接走了，买戒指去了。哦，好，怎么了？那菲儿跟那唐伟那小子结婚买戒指去了。什么？蓝色港湾菜板？那你抓我干什么？赶紧走啊！赶紧，行行。喂，妈，啊，他们在蓝色港湾菜板呢，我这路上堵车，得从其他地方绕过去。你先赶紧过去，先阻止他们，快点啊！哎，行，你放心吧，儿子啊，我马上就去啊。杨公子，你再给我快点啊！再快就飞起来了。再说我也没分了呀，我管你有没有分呢，我快点。哎，我觉得不是开得太快，是飞得太低了。我不管你飞得低。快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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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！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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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坐稳了啊！菲儿，你觉得这个怎么样？这个呢？菲儿，第一次的相遇，以那足以令冰山融化的微笑，给我留下深刻的印象。在别墅写东西枯燥的时候，只要想起你的笑，马上就会觉得思如泉涌。我知道我没资格再去爱你，因为我把你伤得很深。如果这个世界上有卖后悔药的，哪怕10亿欧元一个，我也会想方设法买一颗来吃。菲儿，就像电影里说的，失去了才知道珍惜。当我失去你的那刻起，我才发现，原来我是那么离不开你。仔细想想，我和小红，那不是真正的爱。我要的是真正的爱情，是平凡，是和你在一起的每一天。从我删除小吴博客和 MSN 那天起，我就已经把我的爱全部都给了你。我不断制造麻烦，挑起事端，其实那些都是我懦弱无能的表现。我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我只能用折磨自己来求得内心的平衡。我怕你不会再原谅我，我也没有脸再要求你原谅我，我只能拖一天是一天。如果我还有机会，我会把我们的故事写成小说，写成剧本，我亲自执笔。我要让所有人都知道，也许你一生的最爱就在身边，千万要珍惜。菲儿，也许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我已经离开这个城市了，不知走到哪里，倒下就不会再起来了。菲儿，原谅我对你所做的一切，12万分的抱歉。都看了这么多款了，你看上哪个了吗？阿姨，哎，要不然咱们再换一家看看。啊，不用不用，我看这个就挺好，你看就这个啊。行行行，那菲儿我给你戴上试试吧。啊，对对，来。来还没离婚呢，你那不是迟早的事儿吗？不会离婚了，所以我不能接受你的戒指。我在心里还是爱着邓佳琪的。不管怎么样，我觉得我和他冥冥当中就是注定的一对，我们谁也离不开谁。哎呀，快点快点，怎么才来啊？菲儿呢？珠宝柜台那边，快点。哎，
电视亮了没有？快点吧，快点吧。唐伟，你是个好男孩，你一定会找到比我还要好的女孩，所以对不起。妈，走吧。哦，飞。菲儿，我错了，我真的不能没有你。菲儿，我爱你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虽然这颗所谓的海洋之心，它只值10块钱，但是它代表了我的心，我的真心是无价的。给我一次机会，接受它好吗？结婚证真的，份子钱，份子钱，份子钱，我怕你刚给了我，就得又给我还回来。啊？什么意思？哥们儿，等着当干爹吧！啊！哎呦呵，够快的呀你，身体好啊！恭喜你们啊！哎，我跟你说，你生完我接着生，你敢生我就再给你生俩，那我再生仨，当我们什么呀？就是母猪啊！叮咚！呦呵，哎，你们看谁来了？哎，这儿这儿，哎，爸爸看看这儿，哎。